跟他唱是不唱和，跟我唱又想又过。阿妹你是那咋回事，你的心我那猜不着。妹你心思你不猜，你就听我的讲明白。六妹现在的别心意，马上跟你就分开。耶、yeah, 又想牛哥进来难搞了。今天唱分不唱和了今天。那你是跟我唱吗？牛哥也上来唱一下。懂得你跟他有情意，两个的一人唱过去。那天我还看见他一下脸那别过女。今天跟你八个对，吃小阿龙的帮做媒。来问你是否也愿意介绍我把你牛哥追。哟，把牛哥追啊。帅了不敢要啊，家人们是不是？太帅了 hold 不住，是不？太快他把持不住，只能跟他的唱过处。我们两人来把歌唱，唱起的三国也幸福。这调你快啊！阿龙长得实在帅，口有文章的独有才，看见龙哥的也害怕。相爱、yeah. 又怕了，莫要讲过独有才，你唱三国像李白，你家文采你唱得好，唱起三国一排排。也万人迷去了，万人迷吗？个个都追，个个都爱啊！我看到这里美女如云，我不敢追了，师傅啊！你是三国老师傅，我现还是那学徒，我就是那个螺丝壳，只有壳来没有油。没有入，你是。你才是我是才是皮包骨，不要来骗小六妹。看见阿狗我原来哭，一百多斤没有肉，我才是皮包骨。我说我是螺丝，我只有壳没有肉。师傅，哦，他只有壳没有肉，哦，只有外壳而已。我就给你的来说出，阿妹莫要你来糊涂，只是给你的来比喻，阿妹你就给听出。阿哥外表也高大，一看就是的有才华，哥哥美女都爱你，蜜蜂看见你也来娘，鲜花看见也来娘。看一下哪里有。我们两国的结鸳鸯，我们二人的配成双。如果阿妹你不嫌弃，就比唱我伴舞钢。刚才六妹开玩笑，我喊阿龙莫心焦，其实心中的觉你好，希望牛哥帮家教。